Hello， 姐妹们，给你们整理的夏日玩水拍照泳衣分享来啦！第一套是我最喜欢的，这种淡淡奶奶的白色，搭配的是针织包和针织帽，显得整个人都嫩嫩的。感觉这种低饱和的泳衣就是怎么搭都不会出错。第二套感觉就是那种很漂亮又有点小心机的成熟小女生，我自己还蛮喜欢的，主要它现实生活中会更好看一点。它这种微微透的蕾丝花纹又辣又迷人。第三套还蛮好笑的，它是这种叠穿的2件套嘛。我都去完普吉回来看我 vlog 的评论区，你们告诉我穿反了，模特图它是这样的，然后我还搭配了一个蓝色的鸡蛋花发夹，是不是还挺好看的？第4套就真的很性感又很高级，我一眼就被它的模特图给种草了。它这种连体的下面如果搭配一条牛仔裤也会很美很辣，感觉是那种很有自己个性非常自信的漂亮姐姐，走在路上我都会偷偷看很久的那种。拜拜喽。